今天要带大家来看一栋我新上市代理在森林湖，大家应该都知道，不陌生，一个也是非常受华人买家喜欢的一个社区。那当然了，这个社区的话，不用说这个城市的话，首先它都是低地税，只有1.05的地税，而且这一边的环境啊密度相对尔湾来说的话，现在是低很多了。那这一套呢，其实是在当初16、17年那时候刚刚开发的大型社区，是由绝大部分由图尔兄弟 Toll Brothers 豪宅建商做的一个叫 Baker Ranch。很有意思哈，就是我们都知道最近这几个月哈，其实这个房市并不是特别好，但是呢，我发觉就是 Baker Ranch， 那实际上它的受欢迎程度还是不低。虽然说价钱有往下走，但是它好的房子的话呢，还是出得很快的。因为我也帮客人买过 offer 过，我们就发觉这样子的。所以呢，这个社区大概有11个子社区都是由 Toll Brothers 建的，有从最小的1400多尺到最大的层面呢，大概是在4500多尺。我们这一套是第2大的叫 Viewpoint 的社区，大家都在3000多尺。这个里面其实还蛮多的，也有很多华人住在这儿，而且都是还不错的。所以说这个社区它的维护以及当初的设计啊，那种 Toll Brothers 那种很传统的款啊，搬到现在来看，其实我觉得是很经典款。然后呢，有一种老前锋的感觉。所以说这个社区一直以来的话能有一套好房子的话是走得很快。那今天我们这一套的话呢，是结合了老钱与现代科技风与这个奢华的那种感觉的。因为真的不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这套房子真的有很多的亮点虽然说我们是说它确实是我今天没有把那个单子带过来，但是呢，确实我的这个买家是一手屋主，花了里外100多万来升级这个房子。那这也是很少会看到，那时候很少有这种买家会大手笔花这么多钱做的。那很多呢是因为年轻的卖家他是比较有科技感房子本身维护的也非常好。那我们今天过来看一下这套房子它到底这100多万是在哪里升级的。这条街邻居们都是停的好车。那这套房子呢是 Viewpoint 的 San Camor 的一个户型，2车位车库，然后它这个前院也是屋主自己来做的，比较现代风一点点。晚上都有灯，都有这个台阶灯。那上市前的话呢，我们也把它好好的再打理了一下。进门这个地方是有摄像头的，也可以有门铃。然后它首先我们说它是科技感的，它所有的门都是有蓝牙可以远程开门的。进来呢，这个地方是一个小小的前庭。那这边的其实因为我们为了拍摄，所以我们又把这个 water fountain 把这里打开。然后我们现在进来，站在这个入门的厅，它是一个圆环形的，所以呢，我们这边有放一个艺术感的雕塑，是一个大挑高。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升级的这种弧形的这个手梯很优雅。这个房子呢是5房5.5浴，全部都是套间。然后这是1楼的客厅，非常的有质感的房子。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抱歉，今天这个窗帘坏掉，因为这是电动的，可能是被我玩坏的。但是不用担心，它是有终身的 warranty。那其实它这个升级的话，它这个90度的推拉门也是 Toll Brothers 加一个非常经典的升级。这个加州阳光房都是升级的。然后这边是一个侧的餐厅，是对着外面其实我在上市之前，我问了一下屋主，告诉我怎么用这些 barbecue 这些炉头他说他从来没用过，就当时以为做了这个会要就东西是美好的，想 party， 结果一个都没用。然后这边是侧院，可以摆一些工具什么的。院子占地大概是7500多尺，然后这边也是有一个 fountain， 也是为了拍摄的话呢，我们就没有打开了。但是他家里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可以在手机上操控的，所有的灯所有的这个电，所有的电视机、空调，你能想到的都是可以的。可以给大家试探一下，因为我很少会看到把一个房子装修都武装到了这个，它全屋都换成了这种智能的。比如说这个是要关上，
而且它是全屋都是电动窗帘，包括厕所，包括任何一个窗户都是的。那这个也可以在手机上操控，因为我在拍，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去。然后呢，这边还有，这是额外再装了一个防风的电动窗帘，这个其实挺贵的，楼上楼下都装了，大概这就花了1-2万块钱。然后可能大家会觉得进来这个房子会有人问到说有点不太一样，等一下可以看一下为什么。那这边呢，当然全线都是 Toll Brothers 升级的 built-in 的冰箱 Sub-Zero 的，还有我们很经典的这个把手红色的是 Wolf， 然后是 Double Oven 双的，其实它都应该没有用，非常干净，全新的。那最重要的是，我觉得我很喜欢这个大众厨啊，这个当初也升级了，我记得好像是4万还是5万6万，因为很多就是 Toll Brothers 也会当初很多房子嘛，建的比较就是空间感大的话，都会做一个中厨，然后这都是 Sub-Zero 的冰箱，屋主就一个人，所以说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都是干干净净的，也是 Wolf 的。那这边还有 Alexa 的监控，还有包括中央警铃的所有的按钮。那我们先看一下车库 ，Epoxy 做好了，然后呢这边是有中央的这个吸尘器，其实现在不太用这个东西了哈。然后这边是有2个车充，一个是在这边，一个是在这里，所以家里有2-3台车的话就不用打架。而且这边有一个 battery 是 solar 的 battery， 你可以看到这个屋主他对生活的要求，因为说实话。很多东西我也不知道怎么用，我问了好多遍。那这些是电路的，全部都是手机上操控，包括热水器 tankless water 也是手机上操纵的。所以喜欢 high tech 的东西的，会比较享受这种感觉的呢。刚才其实我们已经有很多的买家过来看了，有些老美他们真的很喜欢，而且他说我一看我就知道这是什么的，哇，他在问，他说这是你们中国的卖家吗？我说是的，他说很少会看到这种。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厨房全部都有 built-in speaker， 它整个所有的房间都有 built-in 的 speaker， 所以说呢，每个房间都能听歌，而且它是分区的，全部都有，全部都有，而且 California room 也有，然后呢，还有旁边院子的音响全部都有啊，所以我进来的时候说，哇，这个房子我好喜欢。然后呢，最重要的是这个，它的全部的控制器在这里。这个就是买房交房的时候呢，卖家会亲自来交，这个我是搞不明白的。然后呢，不用担心它热，它这边有一个 vent， 有一个管道可以这个排热出去的，所以平常这个是可以关上。然后1楼它会有一个全浴，然后带一个 powder room， 这边是一个 powder room。所以这边是一个卧室，采光非常好哈，而且我很喜欢就是这种弧形的窗户，很有那种高级感。然后可以看一下这边也全部都是智能的按钮，给大家秀一下。所以早上起来打开你的手机啊，如果你觉得太刺眼了，可以关上或者打开，享受一下第一缕清晨的阳光。然后这边是一个full bathroom， 然后这边是 shower。其实当然刚才已经有客人他觉得这个房子跟为什么其他房子有点不太一样，我告诉你是为什么，是因为他还做了一个我当初没有做，在 Toll Brothers 家升级的一个东西，就是他把这个墙面全部抹平了。这个可能从视频上看不出来的，因为我们知道老美的这个房子的墙面哈都是那种凸起的颗粒感，因为那个也是比较便宜嘛，比较好做，因为这种要做成是这种平面的话是要磨的。然后这边它有2个 pack 可以控制家里的所有。其实啊，刚才忘记说了，我进这个门的话呢，它有这个主要控制器，按一下 away， 所有房间的灯、所有窗帘都会关上；按一下 home 的话，所有就会打开，包括音乐啊什么都给你打开了。所以花了很多心思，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全屋都是实木地板，
实木地板，还不是 engineer wood 的。这个当初在建商升级的，我看一下价目，18年的时候花了7万块钱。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楼上这个简约的弧形的优雅的楼梯，再配上2个灯，这样子很有对比感，很高级。然后我们再到2楼，2楼的话呢，它是主卧，然后这边是 loft， 对面呢是3个套间加独立的洗衣房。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主卧一定是重头戏，这也是每个人当累的时候会待的地方。我现在把灯关上了，因为我要去秀一下它的这些科技，然后再加上它的水打开之后，全部都是电动的窗帘。那这个主卧室的上面的这个 balcony 这个阳台也是升级的，这也是 Tallbox 家非常经典的一个就是基本上别的房子建商它很难做出这样，其实是有推拉门的，但是我是为了方便拍摄打开了。可以看一下上面也做了有层次感 ，speaker 全部都有，中间如果你想加吊灯也可以有预买好的线，超大的一个阳台，而且它这个有山景，早上起来这个窗帘一打开，哇塞，心情特别愉快。而且屋主还很贴心的，因为这个是加了玻璃，所以都是防风的。因为我们现在其实看到有点模糊，是因为这里还有一个电动窗帘。那这里呢是有一个柜子，不要小看这个柜子哦，这可是不锈钢的，其实没用过，不锈钢。然后呢，虽说它不会说像木质的会裂开，那这边呢太多的按钮了，所以这个是 screen， 打开之后这个大的防风的就打开了。所以说你这个房子很多 technology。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进到洗浴的地方，这个是其中的一个衣帽间，它有2个衣帽间，柜子都做好了。它其实这个的话呢，它是一个感应的，因为我刚刚走进去了，所以它就打开了。这边是厕所，然后这是浴室的地方。浴室这一边同样 speaker， 然后都升好级的，也没怎么用，其实很干净。然后这边还有另外一个衣帽间，也是感应，走入是感应的。同样它是全屋的，这个墙面都是做平滑的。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loft 的话一样的，有，因为所有的灯都是控制的哈，所以我也可以全部都打开。同样手机上都可以控制。然后这边来看其他的3个房间，都是套间，也都是木地板，也都升好级了。所以这是一个完全就是在一个 A 级的房子，再加了一个 A plus 的房子。然后这边也都是电动窗帘。因为其实阳光比较大，这样子就会马上感觉到很凉快了。然后这边还有另外2个套间，外加独立的，这里是2个套间，然后这边是一个独立的洗衣房。洗衣机都可以留下来，烘干机都是买的比较好的，而且这边也是。电动窗帘。那我们看一下这一套，这是其中的一个卧房，带 closet， 然后也是电动窗帘。然后这个卧室呢，它的这个浴室是单独放开的，主要是满足说有客人在楼上在 loft 的话呢，它可以单独使用。然后这边还有一个
储藏间，可以放一些杂物。然后这边还有个卧室。都是深好极了，而且基本上它这2个次卧，这3个次卧它很少在用的。做了一个很随意的 home tour 哈，然后就是带大家看了一下这个房子。本身呢，这个房子5房5.5浴，室内3700多尺，占地呢7200多尺。它这个面宽啊，从它的这个我们不说 Toll Brothers 的建造非常大气，室内的话它这种升级啊，已经是武装到了非常精致的一个程度。然后包括它的这个我们说的高科技的一个 Home Smart 这个智能家居的话呢，会让你的生活更加便利。现在很多人的话呢，都慢慢想说像可能没有孩子学区的问题啊，他想慢慢逃离尔湾，但是呢不能逃太远，因为还是想享受尔湾的一些生活便利。所以呢，森林湖，特别是北森林湖，而特别是 Baker Ranch， 其实是现在很多我们华人买家的一个首选了。因为为什么呢？离尔湾近不说了，第二个的话呢，它的地税只有 1.05， 没有 Melrose， 没有新区开发税，这边的物业费也比较便宜，220多块钱。你同样花这个价钱的话呢，你可能就是在尔湾你住起来密度会更高，房子会更小一点。这个目前售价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价格，是299万8，那价格是很合适了。其实屋主呢也并没有赚钱，因为他已经花了100多万去升级了，只是说因为由于他个人原因呢，他是希望能够再买一块地自己再建，因为你都可以看到他就很喜欢这种科技感的东西。所以呢其实下一个买家能够买下这个房子的话呢，他一定是赚到了。那如果有兴趣想看这个房子的话，和我联系吧。